又一次被10团粉丝军训室的应援给震惊到。我是时代少年团马嘉祺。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丁程鑫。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宋亚轩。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廖文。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张真源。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严浩翔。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贺峻霖。如果思念可以化成声音，那一定是震耳欲聋的。